睡觉打鼾，小心是身体发出警讯。45岁的陈女士检查健康结果都正常，也没有三高或糖尿病病史。不过睡觉时有打鼾习惯，经过医师检查，发现颈动脉内中膜增厚，甚至有粥样硬化，同时还有轻微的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早上起来常常精神会觉得比较不好，注意力没有办法集中。那所以我们就建议他，可能安排做一个睡眠检查，同时呢，针对颈动脉，我们帮他安排了一个超音波的检查。那结果就发现说，他颈动脉的超音波，它有这个内中膜增厚，那甚至于有一个轻微的斑块的形成。中风的话，有很多的可能是因为你本身颈动脉的斑块剥落，那掉下来以后呢，往上跑，阻塞到你的脑血管。医师提醒，如果睡眠经常被打断，有时甚至会被自己的打呼声惊醒，长期下来除了睡不饱，还可能增加心血管疾病的罹患几率，尤其是女性朋友更要当心。那一般来讲，像有过敏性鼻炎的人，因为他有鼻中隔弯曲，或者是他有这个鼻息肉的发生，所以他鼻道的阻力会比较大一点。那肥胖的人的话，因为他本身颈围比较粗，他在颈部的跟咽喉部位的这个脂肪也会比较肥厚，所以这个比较容易在睡眠的时候造成他呼吸道的阻塞，容易发生打鼾。要远离中风，医师建议除了要控制三高问题，也要多多运动，定期以颈动脉超音波检查追踪，并注意打鼾情况。因为只要有效处理睡眠呼吸中止症或打鼾之后，颈动脉内中膜增厚甚至粥样硬化都可以改善，恢复到正常状况，远离中风威胁。记者顾蔡勇采访报道。